么坐着不吭声？你没看到我过来？现代仿明刀彩鸡文茶杯赝品，80年代仿宋歌谣开片小瓶赝品，大清乾隆粉彩鼻烟壶赝品。这怎么回事？我的眼睛竟然能看到这些物品的真假和价值？我竟然意外获得了一双能鉴别古董真假和价值的透视神眼。哎，不就是撞了你一下吗？至于躺地上这么久吗？我看你就是碰瓷儿，想讹我钱是不是？你撞人还有理了是吧？你不给我道歉就算了，还说我碰瓷。今天医药费你必须赔。赔？我可没钱赔给你。清蒸期生山石瑞寿纽印章，价值8万元。没钱是吧？那你就把身上挂的那个印章给我，就当抵医药费了。这破玩意儿啊，这是我前一段收破烂捡的，就顺手装兜里玩了。你要它干嘛？行，给你了，算我倒霉，别再缠着我了。没想到我居然真的用智能鉴宝的透视神眼捡漏了一个这么值钱的印章，那我以后岂不是能靠捡漏古董赚大钱了？我现在就去找家古玩店，把这值钱的印章换成钱。李老板。哟，小徐，你今天怎么有时间来我这儿啊？李老板，我这儿有件东西，想请你帮忙看看，如果合适的话，我想出手。清中期寿山石瑞寿纽印章，质地温润，雕工精湛，哇，还出自名家之手，品相也相当不错。你这从哪儿淘来的？我偶然收来的，家里急用钱，想请您给个实价。小徐啊，咱们都是熟人，我也不跟你绕弯子。这枚印章市场价值不低，我给你一口价8万，你看怎么样？我的鉴宝能力也告诉我这东西值8万元，看来李老没有骗我。行，李老板，就按你这个价来。那好，这是你卖印章的钱，以后要是淘到好的东西，记得第一时间先告诉我。一定，谢谢李老板。太好了，人生的第一桶金就赚了8万块钱。如果我靠着这个能力在古玩市场捡漏，岂不是要发财致富，走上人生巅峰了？不知道今天能不能捡到漏。现代工艺瓷瓶，价值50元，内含元代玉壶春瓶，价值100万元。小朋友，这个小罐子是什么东西啊？今天收拾库房捡的破烂，我爸说可能是个旧瓷瓶，让我带过来卖。小朋友，这只花瓶我出1000块钱，你卖给姐姐好不好？我爸说只要100块。谢谢老板。不客气。得赶紧去找李老把这宝贝卖了。李老，这是这个月我店里收到的第3件假货了，再这样下去，我的拍卖行怕是要关门了。我这次来是想请你去我店里做首席鉴宝师。婉宁啊，我知道你的难处，可我如今年岁已高，精力有限，怕是有心无力呀。进来吧。李老，是小徐啊，坐吧。李老，今天我收了件好东西，特意找您出手。快打开让我看看。哟，这是元代玉壶春瓶器型，阳腹连纹分开，这是元代特征。地足肌釉，哎呦，这是元青花真品。李老，您没看走眼吧？这瓶子可是很少见的。哎，你看，火石红和胎底融在一起，使用痕迹自然，是流传很久的真品啊。朋友，这件我要了，开个价吧。婉宁，我先看到的，我出55万。我出60万。哎呀，
你忘了今天来是求我去做首席鉴定师的。李老，生意归生意嘛，我们拍卖行正在准备明年春拍的压轴品，这个元青花正好合适。你既然这样说，我也不客气了，我出70万、80万、 100万、200万。好，200万，超出市场价1半，我们再吵下去就属于斗气了。好，我退出。恭喜啊，夏总拿下这件拍品。等等，徐小姐有没有兴趣和我玩一个小游戏？夏总，你是想说什么？我这儿有一件瓷器，想请你长长眼。如果鉴定结果满意的话，这100万额外加给你。夏总都这么说了，我要是不接受，倒显得我矫情了。可以。哎呀，你这个小狐狸是想考验小徐啊？正好我这有一件宝贝，小徐你来帮我看看，就当是你和晚年的赌约了。哎呀，来，小徐，别紧张，就当练练手。这是青花瓷瓶，但可惜是拼接残次品。瓶底是真乾隆瓷，瓶身是民国仿品，这是民国造假大师刘一手常见的造假手法。小徐啊，你要是肉眼看不出来的话，用我的放大镜。不用了，我已经看出来了。这瓶啊是拼接的，瓶底是海水纹，是真乾隆瓷。瓶身龙纹是民国仿品，龙爪内侧有个刘字，刘一手的造假标记。他总爱在仿品上留这手。哎呦，你这丫头，我藏了半年的陷阱，以为没人能看出来，你居然一眼就识破了。徐小姐真厉害，我叫夏婉宁，是嘉兴拍卖行的总经理，有没有兴趣来我们这里当首席鉴定师？月薪5万，还有提成。抱歉啊，夏总，我已经有规划了，所以没有办法去您的公司。你是有什么条件吗？尽管提。去公司还是太束缚，不如凭借着我这双眼睛自己干。以后以古玩交易的方式和他联系，更平等。夏总想多了，您给的条件很好，但我想按自己的节奏来。好吧，不用急着拒绝，想通了打我电话。谢谢夏总，如果有机会，一定和您合作。行，我等你电话。小徐啊，看来你有自己的节奏，但我还是想请你帮我一个忙。李老，您请讲。刚才你看出来的青花瓷瓶是假的，但我一直想要个真的，希望你能帮忙找一个。如果找到正品，我可以3000万购买。这正品青花瓷瓶价值2000万，李老愿意3000万购买，我一定尽力寻找。就你们几个手里能有什么好货？这俩罐子装的骨灰吧，真晦气，倒给我钱都不要。那就是李老想要的青花瓷瓶。大哥，你们这是在干什么？妹子，我们在卖东家里的古董，这城里人非说我们的东西不值钱。我也是城里来收古董的，可以给我看看吗？如果是真的，我保证给你们合理的价钱。一个小姑娘来收东西，牛哥，要不给她看看吧？多谢多谢。牛哥，你这咸菜坛子花纹还怪好看的。这可是我祖传下来的青花瓷，一直拿来腌咸菜。最近听说老古董值钱，就拿出来看看有没有人买。牛哥，借一波。啊，行。啥事儿啊？这还得偷摸说？你这2个坛子确实不是普通玩意儿。我就知道这玩意儿值钱，可不知道值多少钱。这是古玩，古时候富贵人家用的。这个叫做青花瓷瓶，这可值1万块钱呢。啥？妹子，你说我这菜坛子能卖1万块？可惜了，你用这来泡咸菜了，味儿都渗进瓷胎里了。别说1万块钱了，现在1、2千都不一定有人要。妹子，要不你帮我把它卖了？你放心，规矩我懂，我给你拿500块钱，我知道谢人。牛哥，不是我不帮你，你这坛子被你糟践的太狠了。糟践？我就拿它腌了个咸菜。你不懂，古玩讲究包浆，那铜钱的锈、香炉的灰，那都是身份证。你这都腌入味儿了，那包浆早就没了。人家拍卖行的一看，还以为你这是现代的货。别说1万块钱了，最多卖1、2千，还得是那种不挑的买家。哎呀，这我哪知道这个呀？我还以为就是个腌菜的坛子呢。哎，那你看还有办法补救没？要不这样，你5000块钱卖给我，我来担风险。
我直接给你现金，你不用担心去拍卖行检验，也不用怕这个砸在手里。要是我赌赢的话，就赚点钱；赌输了就当我交学费了。5000，能不能再加点？刚刚你不是说值1万吗？5000块钱那都是我兜底的了，我这带回去还得让师傅签字，还得给拍卖行递烟，万一砸我手里了，我这就全赔了。你要是不同意的话，你就按我说的打电话，自己找拍卖行去吧。妹子，我愿意，5000就5000。行吧，那我现在就给你钱。谢谢妹子，谢谢。哎呦，这真是遇到好人了。给，把这个青花瓷瓶给李老，3000万就到手了。真是太好了，婉宁！不到3天时间，徐小姐就帮我找到了青花瓷瓶的正品。真的吗？真的，她昨天拿到我的古玩店，所有的鉴宝大师研究了1天1夜，都肯定是正品。徐小姐还真是厉害，3000万就这样到手了。那瓶子是我几10年的心愿，3000万值得。对了，李老，说起古玩，我的拍卖行最近收到几件从墓地里盗出来的，不知道你这边能不能查到线索？我的古玩店也收到过这些东西。我查了之后，发现是奉天的黄三魁。昨天徐小姐过来，我拜托她去奉天，以徐小姐的实力，肯定能收拾黄三魁。我叫黄三魁，之前盗墓偷的东西都藏在了这个屋子里面。最近上面查的严，盗墓偷的东西不好出手。没想到前2天有人介绍个女的，人傻钱多，只要是好货就愿意收，嘿嘿，刚好把这批东西卖给他。这镯子不错，瓶子也好。哎呀，赶紧把东西都拿出来。这破西瓜怎么那么重？搬的时候差点没把老子累死。卖10万块钱，别把他给吓跑了。那个叫徐家的女人看起来挺大方的，指不定没安好心。要是能低价从黄三魁手里把好货都收了，就能赚一大笔钱。徐小姐，我是黄三魁啊，坐这么久的车累了吧？走，我先带你去住的地方休息一下。好，走。徐小姐，东西我已经提前放进包间了，你先验货，钱的事儿咱一会儿再说。好，听你安排。走。先验货。这宝光，看来这些宝贝一定价值不菲。清朝翡翠西瓜价值1000万。这是慈禧翡翠西瓜，居然是晚清慈禧的稀世珍宝，连这种绝世珍宝都有，它到底藏了多少宝？元代青花瓷瓶价值200万。元代青花瓷瓶是元代宫廷的宗师之作，珍品级。这个黄三魁根本不是普通东北汉子。青银镀金2柔细珠手镯，民间大师作，清东陵陪葬品。他怎么会有这么多的陪葬品？难道这个黄三魁是职业盗墓人？如果真的是这样，那他手上一定还有不少的稀世珍品。怎么样，徐小姐，看完了？徐小姐，怎么样？这一趟奉天之旅没白来吧？我准备的这些东西还满意吧？确实没白来，这几件古玩我很喜欢。成，那就按咱之前说好的，那件瓷器5000，另外2件算你1万，金首饰3万，最值钱的翡翠西瓜10万，给你凑个整15万。这徐小姐对这价格不满意？黄老板，您之前说除了那件翡翠西瓜，其他的我能挑2件当赠品，没错吧？好，东北人说话算话，那2件瓷器送给你，但是其他那几件你别想乱砍价。黄老板，我来奉天找你，是觉得你这个人敞亮，
可你这货可和之前说的不一样啊。徐小姐，你这话可就说过了吧？我的诚意不够？成，买卖要做，你有什么想法就敞亮的说出来，别扯这些伤感情的。行，废话不多说，那3件黄金首饰，只有那对凤钗品质达标，其他的2件啊是民间仿品。银包铜，现代的仿品，榆木混珠。这可是满清亲王的东西，怎么可能是银包铜呢？肯定是他想砍价编的理由，我偏不上套。哼！既然徐小姐说这是假的，那我就验证给你，这镯子绝对不可能是假的。哼，看到了吧？我就说我这，这怎么回事？这不可能啊！这可是亲王赏的。怎么样？我说的没错吧？那副凤钗我按1400收，其他的2副各500。那3幅字画像还有2副是清代的，我按5000。还有副字画像我按500。那副元青花玉壶春瓶我按5000收，加起来一共20600。我给你凑个整，21000吧。行。但是那件翡翠西瓜，你别想骗我，最少10万，少一个子儿都不行。黄老板，我们之前合作的前提是货真价实。姓徐的，老子忍你很久了。是，这古玩是有点问题，但是我已经便宜卖给你了，你还想怎么样？你以为真除了你，没人要我这些东西？黄老板，你误会了，我笑可不是看不起你，是觉得你被骗了。啊？黄老板，你是觉得那翡翠品质好又贵，近几年国内翡翠市场涨得快。给你看看这个。哼，少在这装神弄鬼，我倒要看看你还能编出什么故事。这可是翡翠界的鉴宝书，书里写的清清楚楚，翡翠越绿越透明才是好的。你那翡翠西瓜既不透明，颜色也不够绿，再大也值不了几个钱。哪来的什么破书？少在这糊弄我！10万块钱，少1分都不行。老哥，你的心情我理解。这样吧，我吃点亏，2万加上之前的21000，一共41000，再给你包个1888的红包，满打满算也5万了，够意思吧？2万？不行，我那西瓜好歹也几十斤重，你最少也要给我5万。5万？5万都够买个玻璃种帝王绿了，大哥，2万已经是看在你的面子上给的了。行了，10件古玩加起来一共5万，再给你这个红包，5万。行，5万就5万，总比砸手里强。这些东西是您的了。这姓黄的还真是老奸巨猾，竟然这么提防我。明天得先想办法搞清楚他的身份。慈禧的翡翠西瓜，还有元青花瓶、永乐青花冠，这些可都是清代官窑精品。说是不出我所料，黄三魁手里肯定还有宝贝。他的报价远远低于市价，要么是急用钱，要么就是不识货。看他刚才那表现，估计也不清楚这些宝贝到底值多少。剩下的宝贝肯定藏在他家附近，继续待在这儿不安全。明天得先制造离开的假象，然后再折返查他底细。难缠的丫头终于走了，想掏老子的宝贝，得亏老子聪明。光顾着躲黄三魁了，忘了这县城没有出租车了，我怎么回去啊？你好，需要帮助吗？同志，这附近有没有回镇上的大巴车啊？回镇的大巴只有晚上才有。晚上我还有急事儿呢。大哥，大过年的不容易，您看有没有熟人能载我回镇上？我出200块。你先等等，我打电话问问。行，那太谢谢你了。喂，帮我找个车。好。徐姑娘，车来了，这是我小舅子刘建国，送你去建平县。大哥，太感谢你了，
不然我真没办法了。应该的，建国，好好开，晚上回家吃饺子。哎，知道了，那我就先走了。走吧。这车，算了，还是赶紧回去吧。黄三奎剩下的货，万一交给了别人，我后悔都来不及啊。刘哥，麻烦你了，这大过年的，拿去买烟。妹子，这你就见外了，我姐夫的朋友就是我朋友啊。哎，各论各的，你不收啊，就看不起我。那我就不客气了啊。哎，你别看我这车破，但零件都换过，我车技好，你放心。你是本地人啊？我看这小镇上没几户人家啊。是啊，前面不远就是我家。好，上车吧。刘哥，等等，那棚子里竟然有这么浓厚的宝光，肯定有宝贝。能在这里停下吗？行吧。这不就是块黑铁板？怎么会有如此浓郁的宝光？金天命云板，努尔哈赤监工的后金物件。好家伙，天命云板，努尔哈赤监工的后金文物。大金天命癸亥年铸牛庄城，这可算得上国之重器啊！哎，妹子，不是你搁这儿看什么呢？刘哥，那棚里有一块铁板，你能帮我留下来吗？那就是敲钟板，学生上下课用的，不是你要那破玩意儿干啥？把国之重器当敲钟板，真是暴殄天物啊！刘哥，我看这玩意儿挺别致的，我想买了，你看500够不？哥，500，太多了太多了，买个铁钟才180。剩下的拿回去。刘哥，你办事敞亮，我也不能小气，这钱拿去买烟，你不收就是看不起我。行，那我就不客气了啊。那个，我去给你拿过来。来，妹子，拿好，沉得很。幸好我找到了你，不然你要在这里蒙尘一辈子吧。哦，对了，刘哥。这车我能借来开几天吗？我有朋友在镇上，还等着我去接他呢。你朋友在哪？我带你一块接。具体的我也不太清楚，情况有点复杂。要是有辆车方便很多。这辆车虽破，但是本地牌照，还能装货，正好掩人耳目。这趟我必须要找到黄三奎的老巢。实在抱歉啊，妹子，不是不借你，过年家里要用车，这事儿我真帮不了你。哥，你这是怕我给你车顺了？我以为咱们这么投缘，已经是朋友了。没想到你还是这么信不过我，我真伤心。不是，我这是……我知道你担心车子，这样，我给你5000租金，再给你5000押金。要是我没还车，押金给你留着。不是，来，这是5000租金和5000押金，拿着。老妹儿，你真愿意花1万租我这车呀？你就不怕我拿着钱跑路啊？刘哥，我第一眼见到你就信得过你，我信你。行，妹子，你确定不心疼？这可是1万。刘哥，你这车我用着舒服，这点钱不算什么。等我用完的话，我一定把车完好还给你。行，那我就先走了啊。黄三奎的老巢到底在哪？要是让他把古玩卖给别人了，那我可就白来了。唉，今天查了这镇上所有的富户，都是正经发家，也没有做古玩的。黄三奎若不是正经搞古玩的，那这么多古董他是哪来的？难不成是个盗墓贼？对啊，建平附近古墓这么多，黄三奎的宝贝又说不清来路，明天就去查查这附近的古墓。
还真有。纳尔苏墓在康平县柳树屯，只不过在建平隔壁，这么远，黄三魁怎么会费这么老大劲？还是说他就是柳树屯搬出去的，故意选建平县交易，就是怕我查到他？快点，你出啊！哎，能管上啊！来，打他！大哥，我有个事儿想问问你，你过来一下。我？对。来。来。好烟，绝对的好烟。姑娘，你不是我们小溪沟的吧？我是来找朋友的，想问问您，柳树屯的人搬哪去了？这位姑娘，我就直说了，你是冲纳尔苏墓来的吧？嗨，你呀，来晚了，50年前那儿的墓就被掏得干干净净。康平县柳树屯是蒙古乡，那是纳尔苏祖上的封地，但是1890年他去世了，葬在了卧龙湖旁的柳树屯。有传言他是病逝的，但是其实是吞金而死，跟慈禧有关。之前查的文献里，纳尔苏父子确实相继去世，伯彦死因没记载。慈禧当年去颐和园马惊了冲锋撵，纳尔苏就想冲上前去护驾。慈禧本来要治罪，但见到纳尔苏长得英俊，就让李莲英传3更让他去偏房，把他装在了装泉水的双层马车当中。他爹呀知道这个事儿之后，就想着让他马上回家。纳尔苏为保家族，就在僧格林沁墓前吞金。后来慈禧知道了这件事后，猜到是伯彦逼的，就把伯彦叫到身边。果然慈禧给伯彦治罪，让他服毒自尽了。纳尔苏墓呢？你不是知道被盗的事吗？纳尔苏墓50年前，船墓里有慈禧的夜明珠，很多人都惦记，偷偷摸摸的都上去盗墓。从白天到晚上，后来村里人怕闹大了，就连夜把村搬空了，现在成了无人村。有人说那里有价值1000万的夜明珠，好像是村里面的传言。这穷地方连懂古玩的人都没有，传言哪来的？黄三魁连民谣官谣都分不清，纳尔苏墓被盗时他还没出生，怎么可能盗墓？这点钱就当是封口费了，今天的事别让第3个人知道。放心姑娘，我嘴严得很，像封条一样。之前以为找到黄三魁老家就能找到宝藏，现在可倒好，连黄三魁的身份都搞不明白了。可那墓里丢失的又都是稀世珍宝，就这么回去太可惜了。唉，先去加油站吧。吃不吃？给你来点吧，好吃。这狗盆竟然都有宝光，难不成也是个宝物？宋代的瓷器居然被当成狗盆，残成这样，难怪宝光弱。他不会和黄三魁有关联吧？你这狗窝旁边的瓷盆挺好看，挺适合拿来养小金鱼的。妹子，这狗食盆都1年多了，还有缺口，还馊。没事的，你看多少钱合适，我买。200块钱吧。哦，对了，这狗盆是哪儿来的？我之前去花谷窝堡村那送货捡的。是康平县吗？是的，是的。那狗盆我先拿走了。行，没问题。谢谢大哥。
我今天一直在东侧转，难怪找不到，到头来就得了个狗盆，还是残次品。晚上去西边转一转试试。终于找到了，希望这趟没白跑。这是一路以来，几乎家家户户都有宝光，看样子黄三魁家应该也在这附近。这家房门是一路过来最破败的，农村盖一间瓦房才1万多，更何况这家宝光更盛，怎么能如此破败？他奶奶的，吵死了！大半夜不睡觉，在这瞎转悠什么呢？就你有车是吧？赶紧给老子滚！神经病啊！哼！糟了，是黄三魁的声音，这果然是他家。我能透视的深度最多3.5米，从身后的大杨树开始推到黄三魁家地下。那边墙底下有3具白骨，头骨破了个拳头大的洞，骨头还染着血渍，是被重物砸死的。这3具白骨，看样子起码埋了几10年。那是，还有一个戒指。民国时候的东西，难道这是盗墓贼的尸体？黄三魁，你藏的倒是深，只是没想到我还有透视眼。这家伙还挺小心，宝贝都不放在家里。先回去，我一个人太危险了。现在没有直接证据说他是盗墓贼，更何况现在只有我一个人，也不能贸然行动。白骨，白骨，他家那3具白骨肯定有问题，我一个人太危险，不如直接报警，趁着警方查黄三魁的机会，我去和这村的村民打好关系，打听消息，也好找藏宝地。黄三魁这家伙杀人不眨眼，得让警方先出头。喂，你好，我要举报孟台窝堡村黄三魁可能是杀人犯，他家的杨槐树下埋着3具尸体。对不起，我不能暴露身份，就当是社会主义接班人吧。这2天借着卖菜的机会，跟这群村民也混水落了，是时候打听黄三魁的下落。哎呦！快看，是白菜！这什么情况？来啊，乡亲们！上次你们要的白菜我带来了，1毛2一斤啊！走，比市场上还便宜，想买的来看看啊！小徐这丫头真能干，昨天说想要白菜，今天就整来了。姑娘，等等，这么便宜是新下来的不？都是今早刚从地里拔的，叶子还带露呢。是吗？我过2天要出门，今天给乡亲们便宜清了。
娘，给我来2颗。哎，我来3个。给我也来3颗。排好队都能买着，别挤啊！哎，李老财，你挤什么挤？那黄三魁进去了，你也快了。你放屁！我跟他有啥关系？你少在这胡说八道！别以为乡亲们不知道，他天天去东北山里偷鸡摸狗的，哪次不是你给打的掩护？谁知道你们俩偷摸着什么勾当？东边山里，看样子宝贝都被黄三魁藏在那儿了。哎，大哥，消消气儿，为了几颗白菜犯不着动肝火。一会儿我给你挑几颗最新鲜的，算我送你啊！你给我个面子，您先到边上歇会儿，我跟这位大哥说说。哎，今天这事怪我，准备的太少，乡亲们放心，下次还有好菜，我专门开卡车给咱们送到家门口来，还1毛2一斤，绝不涨价。这小徐，这么好的菜你还卖得这么便宜，多不好意思啊！哎，有啥不好意思的？大家都是乡亲。叔婶们，如果有人没有买到白菜的，也跟我说一声啊，改天我多带点来。像土豆、西红柿什么的，都可以给你们带过来，比镇上的便宜2毛钱。真的？那可太好了！小徐，你太仗义了。以后我们常来，我们还卖你的菜。那大家排好队啊，菜马上就要没了。哎，哥。你们刚才说的那个黄三魁，那是谁啊？我咋没听说过？喏，就是这家黄三魁，这孙子不是个好东西，偷鸡摸狗的，谁知道还杀人了。喏，就是这家黄三魁，这孙子不是个好东西，偷鸡摸狗的，谁知道还杀人了。杀人？那我以后卖菜的时候，我可得躲远点。别躲，他今天上午就被警察抓了，能不能出来还两说呢。那孙子呀，平时就爱偷鸡摸狗，前2天警察来，从他院子里挖出来3具白骨，立马就给人带走了。放心吧，姑娘，以后还来俺们村卖菜啊！你卖的菜个大还便宜，乡亲们都喜欢。行，那谢谢阿哥。你要是还有啥想要的，我顺道都给你带过来，还按批发价给你。行嘞，这下放心了，没了黄三魁这个麻烦盯着，终于能安心找那批古玩了。黄三魁这家伙一开始就把我骗去了剑皮县交易，干扰了我的判断，白白浪费了1星期。听刚才村民的话，黄三魁常往东边山里摸，肯定有猫腻。现在就去看看。这是晚清的翡翠。看来这里的也不全都是真宝贝。黄三魁连精品和次品都分不清，一股脑的堆在这里，真是暴殄天物。
元青花。不对，透视眼没反应，这些都是赝品。哼，黄三葵分不清真假，就一股脑的都藏起来，还藏这么多，真是可笑。透视眼有反应了，这是真品。元青花人物故事罐是传世顶尖精品，我都略有耳闻。这罐上的人物动作、场景衔接跟记载的一模一样。这里宝贝数量庞大，还真假参半，很难断定来历。那黄三葵很有可能还有同伙，先都拍下来，回去好给李老做交代。把这些宝贝都带回去，那些明显是出自盗墓贼之手的，就交给李老处理。剩下的估计也是黄三葵稀里糊涂从别的地儿收的，转卖了也足够我赚上一笔了。只是可惜了，这次没能把黄三葵的同伙也挖出来。停，能找到这些已经够幸运，先搬回去再说。幸好之前卖白菜买了些草垫子，要不然这一路上可真是要苦了这些宝贝了。农村人起得早，我得赶3点之前把这些都搬完，别被人撞见。哎呀，翡翠和田玉搞定，接下来是瓷器。瓷器搞定，还有剩下的黄金器和书画。黄三葵的赃物总算是完好交给李老了。这刚过完年，大家手里的宝贝多少该出手，我正好来看看有没有漏可捡。小徐回来了。小徐过年去哪儿发财啦？各位哥姐过年好！过年好！过年好！那里有宝光，这潘家园竟然还有宝光如此浓郁的宝物，得赶紧过去。大哥，买东西？大哥，我们是同行，我也在这卖货的。我跟你可不是同行，这是我家修房子，挖地基挖出来的。你要是闲聊的话，找别人去，别耽误我做生意。
耽误你做生意？哪有人做生意专挑这犄角旮旯的地方？要不是我瞅见宝公过来，估计都没人能发现这摊子吧。这大哥一看就是外行人。哥，瞧您这话说的，我是来买东西的，我上手看看总行吧？咱们事先说好，我这都是有年头的好宝贝，刀鞘都是黄金的，少于3万我可不卖啊。这龙纹雕得真细，既然是太平天国福王宝刀，那肯定不止3万。这大哥果然不识货。3万太贵了，我最多出3000。我媳妇儿住院需要做手术，少于3万我不卖。大哥，嫂子在哪家医院啊？我有医院的朋友，说不定能帮上忙。我媳妇儿就在京城协和医院，你要是能帮我挂上专家号，我可以便宜点卖给你。大哥，我看你是实在人，这忙我帮定了。看病最重要，你快收摊，我联系人安排病房和专家号。真的啊，妹子，我还以为你要砍价呢。我妈以前在京城看病，为了专家号，跑断腿都挂不下来。人都有难处，我懂。你快收摊，我去联系朋友。好。这摔的不是骨啊，是我的小心脏啊！你在这等着，我去前面打电话，马上回来。好。妹子，别摔着。关了，别打扰我。关机，别让电话打进来。是，夏总。是李老吗？我是徐佳，我有点事情。我是夏婉宁，李老在旁边鉴定，有点棘手，没空接电话。什么瓷器？李老都鉴定不出来。你找李老有什么事？我这边有个大哥，他老婆住院，要找专家号。李老要是忙，我晚点再打吧。等等，先别挂。徐小姐，你见外了。你是李老的朋友，就是我的朋友。住院这点小事交给我就行了。真的吗？那太谢谢夏总了。我朋友着急住院，你能在协和医院帮我安排个专家号吗？没问题。你在哪儿？我派人去接你。不过你得先来帮我们鉴定了这瓷器。我在潘家园旧货市场门口，直接来就行。夏总，您怎么了？马上派车去潘家园接徐佳，带他来我办公室。另外，给他朋友安排协和特级病房，加专家号，费用公司报销。好的，夏总，我亲自去。这丫头明明说了有事也可以找我，还跟我这么客气，怕我吃了她不成？大哥，搞定了，我朋友马上派人来，你跟他先去医院，完事我再去找你。咱们这素不相识，你这么帮我，我这些东西你随便挑。我这费尽心思的绕了一大圈，还不是为了这把宝剑？算了，这忙我帮都帮了，再等一会儿，宝贝也跑不了。大哥，你先把东西收拾好，等嫂子安顿好再说。实在人先帮忙后拿钱。请问哪位是徐佳小姐？请问哪位是徐佳小姐？你好，我是徐佳，是夏总让你来的吧？夏总怎么大老远让我接个土妞？难道是夏总的穷亲戚？夏总交代要接你过去，你朋友的事会有人按最高规格处理。大哥，我朋友来接你了，你跟他们去医院，我完事来找你。好，那我在医院等你。快走吧，夏总那边还等着呢。是你们夏总让你来接我的，你这是什么态度？谁知道你是哪儿来的穷亲戚啊？我可告诉你，夏总那样的人不是谁都能高攀的。跟我走吧。徐小姐，你终于来了，我们等你很久了。夏总，听你助理说，我是来攀附你的穷亲戚啊。
林采鸾。夏总，我不知道这是您请的鉴定师。给徐小姐道歉。对不起。先不说这个，你们找我是要鉴定瓷器。徐小姐，正事要紧，先帮李老鉴定一下这位女士带来的瓷器。至正款，元青花龙纹象耳尊瓶，不是在美国博物馆吗？仿元青花龙纹象耳尊瓶，民国时期仿造，价值1万元。原来是民国时期的仿品，仿得这么精良，怪不得李老看不出。你想怎么处理？当面拆穿，还是只判定真伪？只见真伪。赝品就暗中帮李老指证，还要跟踪他，查出他幕后的指使人。你们嘀咕什么呢？当我不存在啊？还有，你又是谁？谁让你进来的？我这宝贝到底值多少钱？能不能给个准话？且别生气，我是李老的徒弟，担心他累着才过来张验。你们已经耽误我1个多小时了，到底能不能看出来？不能的话我就走了。这种大开门瓷器还用鉴定？青花发色清脆，有铁锈斑，是苏麻青料。器型完美，是官窑，底部火石红和磨损，一眼真的大开门。你在说什么？徐家，你说的是真的吗？还是这个小丫头懂货？怎样，听到了吧？真品，赶紧谈价钱。这瓶内底有个刘字，是仿品。王姐，你这对瓶太贵重了，我们需要1星期时间筹备资金。1周？我可等不了。这东西太贵重了，我们需要时间筹备资金，不然对不起您这宝贝啊。跟上他，调查出他背后的人。小徐，婉宁怀疑有人针对我们，但又找不出刚才那瓷瓶的破绽，这才喊你来，断定了那是假货。现在已经派人跟踪他了，看看到底是谁想害我们。原来是这样，夏总，您对我今天的表现还满意吗？今天多亏徐小姐了，我们还真找不出这瓷瓶的破绽。你有什么要求尽管提。不过是举手之劳，你小助理对我不太尊重，不如就给我200万的精神损失费吧。200万，会不会太离谱了？开玩笑的，不过我有件刚看上的宝贝，太平天国福王的战刀，虽说还没到手，若是夏小姐信得过我，我倒是可以给你留着这宝贝。太平天国的福王的战刀，你说真的？怎么，夏总怀疑我的眼光？怎么会？以徐小姐的鉴宝本事，只要是看中的，想必都是价值连城之物。只是你真的愿意预留给我们吗？夏总是李老的朋友，大家都是自己人，有宝贝我肯定先想着你们。难不成夏总信不过我？哎呀，你这丫头越说越没正形了。好了，不开玩笑了。这次我朋友住院的事情，还多谢夏总帮忙。我朋友还在医院等着，我得赶紧走了。哦，对了，夏总，要是对那宝刀有意向，别忘了联系我。喂，夏总，我们把人跟丢了，那家伙本来往城区走，突然转了方向，肯定有人通风报信，公司里有奸细。好的，我知道了，你们先回来吧。奸细，到底是谁想害我们？媳妇儿，这就是我跟你说的徐家妹子，咱们挂号还有住院，都是靠她托人帮忙，要不然咱哪能住上这么好的病房呢？谢谢你，徐妹子，真是麻烦你了。嫂子别客气，就是顺手的事儿，你踏实看病就行。住院、买药、手术的费用，我朋友都已经交过了。妹子，我是农村庄稼汉，不知道这些值多少钱，可再值钱也不如我媳妇儿重要，这都给你，算是我报答你的。
这可是太平天国福王的战刀，没想到竟然阴差阳错让我捡了个漏。对了，这大哥说宝贝是他老宅下面挖的，难道这是挖着了什么墓？大哥，我也不占你便宜，一会儿去银行，我再给你转3万块钱。哎，不，妹子，你帮了咱这么大忙，我要是再收你钱，会被戳脊梁骨的。不瞒大哥，其实你这宝贝看着像是宫里的东西，你这是挖着了什么墓吗？听老一辈人说，我家地基下好像确实有个什么墓，不过盖房挖地基时已经填平了。没关系，我去你家参观一下就行，我是专业的，看地址就能分析出来，不用挖你家地基。啊，那行，那回头就带你回老家去。那就这么说定了。赵哥，老家是哪里的？啊，济州省热河市，你听说过吗？热河，我是青龙市的，就在隔壁。咱们老乡啊！哎呦，怪不得我觉得妹子这么亲切呢。今天晚上咱俩必须喝两杯。好，必须好好喝一杯。没想到这大哥挖出来的都是真品，可惜芙蓉石碧玺，不如和田玉翡翠受欢迎。这盖炉倒还合我心意。宝刀啊宝刀，我可是为了你，在夏总面前夸下海口了，可别让我失望。这宝剑的剑鞘里竟然藏着一张地图，看这样子估计是哪个盗墓贼的手笔，只可惜落到了我这儿。跟着这地图，说不定能找到什么宝贝。霍山县黑石渡镇，我得找空去探一探究竟。明天还是先去赵大哥老家，看看是在啥地方挖出了这宝贝。哎，慢点。哎，上车吧。我去，大妹子，你真是深藏不露啊！原来你这么有钱。哎呀，大哥，先扶嫂子上车吧，后面空间大。你要是喜欢的话，到热河后让你开。真的？当然了，这就是个代步工具。我要是不忙的话，借你开都没问题。哎呀，不用，我试试就行。哎，胡说什么？大妹子，别听他的，车开坏了可惜。时候不早了，启程吧。行，先上车吧。哎，妈妈，哎，爷爷，妈妈来了。走。这话好熟悉，好像在哪儿见过。青雍正12月圆明园行乐幻影灯，稀世珍宝，价值300万，郎世宁和内务府做的，能映射圆明园12月景象。来，妹子，喝茶。这灯呢，是我们家修地基的时候翻出来的，你要是感兴趣，拿回去看看。不用，这灯有些年头了，你得好好收着。阿妮儿，哎呀，别老黏着你妈，让她回屋躺会儿。哈他娘，去买2瓶焖倒驴，再切点猪头肉。哎，爹，咱们晒的那些榛蘑肉馍都泡上。我去杀只大公鸡，给你做一顿正宗的铁锅炖蘑菇。少哥，别瞎折腾，嫂子刚做完手术，这东西留着给嫂子好好补身体。哎呀，妹子，要是没有你帮忙，你嫂子哪能住得上县医院的单间啊？哎呀，你为我掏心窝子，我也不能让你吃委屈。哎，来，妹子，我知道你是内行人，来看看这些，都是和那剑一块挖出来的，我们也不懂。
这是清康熙的天蓝釉，颜色像刚放晴的天，比蓝宝石还润，是正品，最少也能卖个200万。天哪！天哪！这戒指是清乾隆宫廷款，可年份又没这么久。清乾隆的精品，还有万寿无疆红珊瑚戒指，全是宫廷玉制，好东西。8成是内务府大师结下材料做的，墓主人该是他们的后人。可太平天国的黄金战刀怎么会在这儿？赵大宝，赵大宝，妹子，你稍等，我去迎个朋友。你忙你的啊。赵大宝肯定不清楚这些古玩的价值，不然家里怎么会过得这么拮据？赵大宝，你小子可以呀，偷偷把东西卖给别人，找京城大老板。今天你不吐出点东西来，就别想在这地界混。黄灵一，你别仗着是村长小舅子就在这装横，老子的东西想怎么处理怎么处理。你要是敢坑我，哼，我今天晚上就拿菜刀劈你家门槛。跟我耍狠呢？你找的靠山呢？叫出来，让爷儿几个见识见识啊！哪儿来的臭娘们儿？也不打听打听这谁的地盘？啊？哎呦！你们都是死人吗？我上，打断他的腿！哎呀，兄弟！哎呦！就这点本事，连个姑娘家都打不过，也配当村霸？没有，姐你误会了，我就是来找赵大宝谈生意的。这些人啊，我根本就不认识。谈生意要带一群人堵门，我看你有点眼色，正好我有个赚钱的路子，你晚点来找我。你说的是真的？我有必要骗你吗？你有什么值得我骗的？行，我信你，我晚点过来找你。把这帮蠢货带走。走。哎呀，妹子，你一个人打一群人呐？没事儿，从小跟着师傅练武，多少会点唬人的把式。要不是这几日吸收了宝物的灵气，体力飞升，那一群人过来就凭我那几个假招式，还真打不赢。那也不管用啊！这黄灵一肯定会报复，你赶紧收拾东西走吧。大哥，不用担心，我有办法对付他。他不就是图钱吗？我带他挣钱，保准让他服服帖帖的。你的意思是给他钱买平安？唉，先不说他，你带我找了这么多宝贝，我还没好好谢谢你呢。我记得你说过你家老大在工厂上班，我帮他在京城找份体面工作，要是上进，再安排夜校提升学历或者学技能，你看怎么样？你说的是真的？哎呀，太好了，妹子！哥，你这么仗义，我怎么能骗你呢？哎呀，那你先坐啊，我这就去做饭。咱们今天兄妹俩好好的喝一杯。徐老板，我来了，方便进来吗？赵哥，有客人来了。妹子，黄灵一那个混子不好惹，你真有谱？让他进来，我解决。行。坐。徐老板，我来了。徐老板，来抽根烟。我不抽。你这扳指是清中期的？这个呀，从家里翻出来的不值钱。从家里翻出来清中期的扳指，诺化种飘花，值个50万，难不成
这姓黄的家地下也有墓。你这扳指，我出1000块。这破玩意儿能值1000？我在京城开古玩店。你按着书上的收，收来的我全要，价给够。这徐老板，这生意我能做呀？收的越多，赚的越多。姐，以后你就是我亲姐。不过徐老板，您什么时候能给我那个什么回收清单呀？不瞒你说，我家里有一批货，除了家里那批呢，我还能从外边倒腾一些出来。古玩还是很复杂的，今天晚上我去准备一下，明天给你一个简易图册，等我下次过来再给你完整版本。那明天我什么时候过来合适？明天下午我要去京城，你中午过来吧。那我收到货以后怎么处理？你囤积够足够的货物，联系我，我找人回收。好，徐老板，一切都听您的。那天色也不早了，我就先回去了。走，黄哥，我送你吧。狡猾的家伙，想抢我饭碗。古玩行的水没你想的那么浅。妹子，黄老板拉了一车货过来，让他进来吧。民国大碗、鸳鸯瓷枕，大多是低档货，倒还有件乾隆粉彩马蹄杯是精品。徐老板，我把家里这些玩意儿都带过来了，顺道拿清单。先打开，我看看成色。徐老板，你快看看。这民国普通人家的大碗，不值钱。这个树脂的现代货，才值2块。这个晚清的几百块，那个清代仿的1800，这个清早期的马蹄杯值2000。徐老板，这些古玩真值这么多钱啊？加起来不过10000把块的东西，这姓黄的都这么兴奋，看来他确实没藏啥宝贝。算了，这一趟从赵大宝这儿收了不少好东西，人不能太贪心。当然，古玩就是这样，东西多没用，值钱的少。过去值钱的现在也值钱，不值钱的过多少年也不值钱。得嘞，这么多钱我也知足了，我这就把东西搬下来，您手里等会儿。先挑一部分装走，剩下的先放你那儿，我下次再来拿。完事儿我去拿回收图册，晚上去银行。那钱……放心，银行见。这宝贝我多的都放不下了，是时候盘个店下来，做点正经生意了。徐老板，要帮忙吗？不用，你守着吧。好。滚！500万你的货拿不出来，也配开古玩店？姓孙的，你早晚要遭报应！遭报应！遭报应！滚！一群穷人，信不信我把你们摊都给掀了？滚！禽兽！那石头，好家伙，帝王绿拿来垫柜台，又是个不识货的主。想买店的，没500万都别来烦我。500万，我出。你有现金？出门右拐就是银行。走，合同还有房产证都在我屋里。先看合同，房子是你们家的？没问题，都在。走。这是我爷爷当年过户留给我的，要不是急用钱，我也不至于卖店。那这店里剩下的货，这些啊都归你，反正也没啥好东西。行，正合我意。刷吧。成了，姐妹儿，够敞亮啊！姐妹儿，我对你有点印象，你是不是去过瑞丽赌石啊？孙老板记错了，我不会赌石。可能吧。给。谢谢。行，祝你生意兴隆。那我就先过去了，徐老板。宝贝啊，
让你受苦了。好舒服啊！这帝王绿原石竟然能带给我能量，甚至还能增强我的力气。让我用我的神眼看看，这原石到底值多少钱？物品：木湾机场口翡翠原石、整水、玻璃整、正阳绿、B 整阳绿，价值800万。我去，原本以为这石头顶天500万了，没想到竟然值800万。盘个店还倒赚了300万，等于白捡个店呀！徐家，你怎么在这儿？孙建雄呢？我们啊，凑够了500万，今天啊，盘店。不好意思啊，王哥，你们来晚了。这店我昨天刚盘下来。你买下了博雅斋？你哪里来的500万？不会吧？他平时在市场摆摊都不怎么说话，居然这么有钱？你看那砚台，是不是去年嘉德秋拍的那个？小徐，我看那砚台呀，跟我有眼缘。最近啊，我刚好在练书法，500块给我吧，算给你开个张。王哥，你这砍价也太狠了吧！这一看就是清代足银的，市场上至少值20万呢。这家伙竟然藏得有钻石，珍贵的原石竟然能帮我提升体力，说不定还能升级我的神眼，要想办法拿下来。算了，店是他的，我们走。王哥，先别走啊，倒也不是没得谈。哎呀，小徐啊，你想通了。这砚台呀，就是民窑的，值不了几个钱，倒是我实在是喜欢。你看这样，我再给你加500，1000块卖给我怎么样？钱不钱的且不说，我最近刚好想收藏些钻石首饰，你们要是有我看上的，也能拿来换这砚台。我刚盘下这店，正打算把它卖了，买首饰。干嘛？前几天我从后海老外那儿淘了盒首饰，肯定是假货。徐家要首饰，这盒给他得了。事成后分你一半。巧了，前几天啊，我刚从后海淘了些首饰。海洋之星，怪不得刚才看到的宝光这么浓厚。哎，随便看，随便挑啊。这是旧的。哎，放心，这都是老外的传家宝，保真。得嘞，徐小姐爽快，那我们就先走了，改天请你吃饭。一听不是货的，光这一颗海洋之星就价值500万不止，更别说这些梵克雅宝系列的钻石了，这不比那20万的砚台值钱。李老，我方便进来吗？哎呦，小徐啊，来，上来坐。小徐，你这么风风火火的，是盘上店了，还是淘到宝了呀？李老，我今天来啊，一是想请您长长眼，二是我盘下博雅斋了，再请您帮我找一个装修队。你盘店的事儿呢，我早就听说了，快打开箱子，让我看看淘到了什么宝贝，值得你跑来一趟。要不是前2天盘店说是宝贝，差点把这宝贝给漏了。这个是云板，古时候人嘛，集会用的，就像现在的钟一样，没什么稀奇的。您再仔细看看这字。大金天命，癸亥年柱，牛庄城。哎呦，这是后金的铭文呀，国之重器呀！你这从哪儿淘来的？李老，我眼光准吧？这是我前段时间收的，这不是最近宝贝太多，差点给它漏了。哎呦，准，太准了！这后金的这文字啊，这是他的八字文。然后你再看这地方，这也符合年代。哎呦，你的眼睛啊！小姑娘，你的运气也太好了吧！李老，您慢点拿，这云板沉得很。好，哎呀，小姑娘，小丫头呀，你的眼睛是越来越毒了。这云板呀，要去送拍，至少值好几百万呢。
说吧，你心里都有数了，找我肯定不只是鉴定的，还有什么事儿？我想把这云板换成极品古玩，或者卖给夏总。上次的宝刀卖给他之后，他高兴的几天没睡着。哎呀，小徐啊，这事情你想得太简单了。这云板的文物价值远高于它的古玩价值，在市场上，这么烫手的山芋没有人敢要，即使有人要，也不可能给你满意的价。那我只能捐给博物馆了。我辛辛苦苦捡的，最后就换了一面锦旗。哎呀，小丫头啊，为什么不可以自己留着呢？我记得你说过，你还有几件极品的瓷器，攒上几件，等你啊到了我这年纪，可以留着自己建个博物馆啊。私人博物馆，我之前连想都不敢想。不过李老说的也对，我现在手里有太多没法出手的物件，既然不能卖，留下来做藏品展览也是个办法。李老，我明白了，这云板我不卖了，等以后攒够了藏品再说博物馆的事儿。这就对了。记住，云板的事儿不要说出去，容易惹麻烦。我有数。对了，李老，我想把钢盘的店分成瓷器区、玉石区、书画区，2层放精品展柜，摆镇店之宝。设计的不错，这瓷器呢现在是畅销款，这翡翠呢效果也不错，都很符合市场。只是这2楼，这整层都放极品瓷器，你有那么多的货吗？我以前家里有个地窖，放有瓷器，鬼市海淘有货，应该够填展柜的。哎呦，小丫头，你这藏得不浅啊！哎呀，我有个后生是学古典建筑的博士，让他给你设计设计，比你手画的要强。谢谢李老，我肯定不让你失望。哟，时间也不早了，咱们一起吃个饭，顺便把那博士也叫上，规划一下你这个设计的事儿。我早就想请您尝巷口那家卤味了，你以前说味儿正。好。走。李哥，我们装修店的事儿就麻烦你了。这就算了，毕竟是老李交代事儿，我当个事儿办。不过几张设计图不要。哎呀，今天我要回老家，过阵子要去皖省，施工的事我实在没法盯着。这钱啊，是请你帮我照看工人的，不然我真放心不下。行，不过我先跟你说啊，这施工队是官方合作，质量完全可以放心。这钱我收着，不过得给你添点小彩头。灯啊，我给你榆木的。那太谢谢你了，李哥。对了，你身边有没有古玩鉴定的专业人才？我缺个大师傅，能带2徒弟最好。行，我回去问问同学，不过不敢打保票，毕竟你店里东西不多。没事，那你有合适的人的话，随时联系我。行，那我们电话联系。太好了，我的古玩店开起来，美好生活就指日可待了。